讲到这个苗栗前进指挥所，目前嘛针对1400个防隔离的高风险的移工来做第一届 PCR 的检测。但是中拄则嘛，伫记者会讲，这波的采检恐惊这个确诊者会高达200个人。苗栗县政府今仔日是增加到18个确诊者，当中就包括着群创供电得人抢这个确诊的移工。咱就来听苗栗县政府详细的说明。第一个是今年电子相关的有11例，而这其中外籍一共有9例，本国的有2例，那还包括了这个家庭的一个接触者有1例，至于智邦工科技有2例，外籍一共有1位，还有本国的也有1位，第三个就是群创光电有1例。那是这个1例是外籍移工，本国的则没有。另外，家庭的这个接触者，有是之前超丰电子相关的家庭，他们的接触者有4例，所以目前没有这个社区感染的情况，请相信大家放心，但仍要保持警戒，减少外出。好，这个。第二项要跟各位说明的是这个快筛的部分，在第一项的今年电子 PCR 筛检的说明，就是前线指挥所对外送到中央集中检疫所，那包括竹南的6个厂，他们有高风险这个区隔的移工进行第一次的采检。人数约1400人，那他们都在6月5号到6月9号之间，分批的移往各处中央集中检疫所，1人1室的做隔离，不会影响到社区和工厂，请相信也不用担心。今天也特别代表苗栗县到今年电子向前进指挥所我们的王执行长必胜王必胜先生表达感谢之意。